今天来到我们节目当中的好朋友，他是在这一届30届的金曲奖当中，金曲奖里拿到最佳原住民语歌手奖，同时也拿到了最佳原住民语专辑奖的亚维莫瑞。刚刚在三个不同的一二三，你抽到的是二号签呀，对。跟你现在的心境、跟你的经历有没有贴切？我觉得还蛮有感触的哎，嗯哼。对呀、啊，在那句是怎么讲？在哦，你在懂你的人群中对，散步啊。在懂你的人群中散步，我觉得特别有感觉。对，嗯，因为像我做的这些歌曲，对，其实讲的是母语，很嗯，多人听不懂，然后包含我的妈妈，她都会。当我以前去跟他请教说我要写这个歌，然后我们主语，当时我主语并不好，然后说我们主语要怎么写，嗯嗯嗯。他也是很排斥，他说你写这个歌干什么？嗯，他怕你谁那要听？，OK，谁听得懂？嗯谁要听泰雅族的歌？哼，嗯哼，这个大概发生在10年前。是，我说我就是喜欢呐、啊。我其实啊，17岁的时候还在念高中，嗯，就跟我妈妈说，我想要再把我们的主语学回来。嗯她哼，一样，她说你背好你的英文就好了，你学这个你要讲给谁听？嗯。没有人会听。然后我后来开始写主语歌，她还说谁要听？然后其实那个对我的打击是很大，因为我是，除了妈妈来当我的主语老师，已经没有嗯，别人可以来是教是我。是，嗯，对，那时候外公外婆都已经走了嘛，嗯，那我觉得我还是很喜欢，我还是想要做，我还是去问他。但是虽然他这样子告诉我，他还是会教我啦，对，对，他还是教我，我还是做。做了之后让他听，他就会有时候会觉得说啊，是好听是好听啦，可是你到底是要 你写这个真的到底有什么目的？我说我没有，我就喜欢嘛。那后来就。一直做嘛，然后做了也去比赛，那他慢慢的也变得比较不排斥，然后嗯反而就是也可能就觉得说，既然有心，他就也鼓励我这样子。哼，嗯哼，然后刚刚老师说在懂你的人群中散步，我觉得妈妈可能一开始不懂我，但是因为我没有放弃他，没有放弃这件事情，对。所以可能也影响到他，他也开始变成是。懂我的那一群人，然后包含我的家人、我的爸爸、姐姐，爸爸也觉得说，哦，你那么喜欢原住民文化，那你想要证明你要从母姓，那你就去，我支持你。对，所以家人对我来说是一个，就是那一群懂我的人。对，然后再来就是我这些音乐伙伴。对，其实，在一开始我在写主语歌曲的时候，我原本的团员他们其实没有很有兴趣啦。那后来遇到高潮，然后一直到现在的团员，他们也是都一直在支持我，然后鼓励我继续去做，所以他们也是那一群人里面，对，那我就觉得说他们对我的影响非常非常的大，如果没有他们，我可能也没有办法这么坚持下去，因为毕竟会主动去搜寻主语歌曲来听的人，真的是少之又少。我可以问一个你内心的感觉吗？嗯。当拿到了这次的金曲奖以后，心里有没有个声音告诉你说，这个奖是公平的？我觉得这个是这样子讲有点恶心，但我觉得这个是竹林的带领吧，对，你这样会，对对，因为我很想做这个事情，然后其实我并不知道会走到这里，甚嗯，嗯，至上台拿奖，对，对我来说它是一件很不可思议的事情。是。那我觉得这就是一个竹林的牵引，它来告诉我说你要做这件事情，而且你要做一辈子。我自己就是让自己。在心里下了这个决定，就是我要一直做，做到死为止。对，因为从你今天很坦白的跟我们分享了，包括你妈妈刚开始可能还泼点冷水，到最后也父母永远是支持我们的，对，对不对？到最后你的伙伴刚开始也觉得为什么要写原住民语的歌曲呢？市场这么大，你不去写别的，哎，你在17岁你就有这样的念头，一路走来始终如一，所以你说到一个水，你该怎么讲？水到渠成的时候。不给你鼓励，给谁鼓励？所以我才说，是公平的，因为你不是投机的，
你是从年轻少女到现在有一个6岁孩子的妈妈，才把你的主语的精神真的借了一个这么大的金曲奖的殿堂，让很多人看到，这个都是祖灵带对领啊，的。竹林的保佑，真的，真的，我信，我信，我我尤也其今天信。跟你听完你讲的故事以后，我特别相信。喜欢这首歌，我要跟你讲实话，我也是现在第一次听到。跟我讲一下你对这个歌的感情，喜欢。喜欢这一首歌是在写我对部落的感觉。我很喜欢我的部落。然后，因为这一首歌是我创作比较，这张专辑比较后期的创是作，的。然后里面几乎大部分是由我自己写。那嗯。因为在比较前面的作品，我都必须要依赖妈妈，要请妈妈教我。那到这里是我自己写完之后，让妈妈看说我哪里有写错，然后她再帮我修正一下，然后祈祷帮我修正一下。那这首歌就是在描写我部落，我看到的山、看到的云、看到的风景，还有看到我部落里面的朋友的感觉，就是喜欢，所以就是这一首歌。我们先知道了，可爱的。亚维莫瑞，他的喜欢跟你的喜欢是不是一样？我们听了歌，虽然是语言上有所不同，我们有16族群的语言，但是音乐是无国界的，所以在这真的是希望你懂，也恭喜你，谢实谢，至名归，继续努力了。好，继续努力，亚维莫瑞，下次再聊了，好。喜欢。